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7月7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咱台湾甲基本的 AZ 疫苗，今仔日有62万人对泰国送来到台湾，指挥中心表示，公统会检过，再来和平种注。华航货运站政府员工确诊，这2天下甲900多人叫来体检，一位确诊员工未接触到送入来到台湾的疫苗。伫屏东，着业者希望旅客来药店，若有3天内的快筛证明或者是注疫苗证明，才会当来带，头家也会祝福人客。新闻一开始，咱赶紧来关心国内疫情消息。国内伫今仔日有39个本土病例，一个带病入境，另外也有9个人死亡。指挥官陈时中表示，医整体来看病例数是无啥增加，3级警戒标准敢会来调整，正在讨论当中。另外，专家小组的调集人张尚顺进前有讲到，本土死亡案例有2成的重症患者放弃急救，这互台湾的死亡率遐悬。张尚顺也针对着进前发言来甲大众回释的。国内新冠肺炎本土疫情拜3初七新增加39例本土病例，个案分布以台北市加新北市各14例上多，搁再来是桃园市11例。本土的病例有39例，39例，比昨天多哈。那不过居家隔离里面的测出是阳性的里面就含了21位这也比较多。那整体新增的病例并没有明显的增加。另外新增加9例死亡的个案，拢有慢性的病史，其中有2例是较少年，案例12770是50多岁女性。5月底因为骨头长期住院，因为迄个病院有确诊的患者，日方围着。6月11采检确诊，后来因为肺炎并发喘气困难而过身。另外一个是案例13039是40多岁女性，是西药剂患者，本身有癌症甲糖尿病的病史，发病了后一度使用呼吸器，住院3礼拜，医院不治死亡。6月17号的时候住到加护病房，那当时就已经是呼吸衰竭，需要用呼吸器的一个情形哈。不过很不幸，就是在住院的大概3周的期间病况还是没有完全的恢复哈。那后来也有这个恶化的状况，所以在7月5号的时候过世。而进前指挥中心进行死亡的个案分析的时阵，讲到近2成患者签署点牙放弃插管的急救是高死亡率原因之一，有相当的比例医院会使救回来，引发医界批评。对此，专家咨询小组调集人张尚顺表示，家己用词无够正确，引发误解，也来核实的。签署 DNA 其实是一个很严谨的过程，通常都是经由医护团队与病人家属充分的讨论之后所做的决定，大家都应该予以尊重。前天的报告，我的表达用词不够精准或不够恰当，我还是要说抱歉，绝对没有要去指责或伤害任何人的意思。对着最近网络有在传讲新冠疫苗注射登记系统无正常是不实的信息，指挥中心强调，全国第9、第10类对象民众拢会使预约登记，不是虚设的预约，而且这记录未被消毒，请民众唔通相信转传也是散布。而第3级警戒标准是不是来做调整？这阵也伫检讨研究中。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家己买的 AZ 疫苗，今仔日各有62万人对泰国送来到咱台湾。不过，着外国媒体报道讲，泰国所生产的疫苗也未通过世界卫生组织的核准。指挥中心表示讲，AZ 疫苗是有通过世界卫生组织紧急授权的疫苗，无论是对倒位来的，拢会经过检验，才来互民众使用。台湾买62万剂 AZ 疫苗，初次顺利为泰国运到台湾。这批疫苗是泰国先罗先期第一摆生产的疫苗，后期到10月30。不过，外国媒体报道，这批疫苗由泰王外籍劳工完全掌控，相关产能甲品质资讯无透明。不过，AZ 最后依然决定甲签约合作。外国媒体也指出，这批疫苗还未摕到世界卫生组织甲欧洲药品管理局的核准。我们当然自己也要查。关于这个整个，我们当然是选用在 WHO 有 EUA 的疫苗，当然个别的厂，我们还是个别就它的一个厂的资料，然后到了之后风险检验，我们也会做完全，经过我们的一个详细的检验，才会让大家来施打。指挥中心强调，疫苗入了后一定严格把关，且个人放心。不过外界也关心，这批无得到世界卫生组织核准的 AZ 疫苗，是不是影响后续民众注疫苗的作业？专家认为，大药厂无可能会省家己的喙皮，假使愿意授权予泰国厂来制作，都要为疫苗的品质负责。理论上来讲，假如说
它挂上 AZ 的名字的话，它的品管应该是英国的 AZ 的总银行，它会去做这方面的品管，而不是说让它随便它这个样子。比方说出现的一些相较比较严重的副作用，需要救济的部分到底要由谁来负责？是要国内吗？还是我们会跟原厂部分来求偿？在购买的时候，它的合约其实大家都会有一些端倪。专家建议，这批疫苗入来了后，一定要加强自了后监控，注意是毋是出现安全警讯。指挥中心是强调，国内已经完善的疫苗安全通报系统，若出现不良事件，会根据做的人疫苗的配合追踪，假使出现状况，都别互民众来做。记者综合报道。讲到这个武汉肺炎疫苗的品牌是愈来愈多，要安怎做才有更较大的效果呢？台大公卫学院就公布西班牙研究，讲疫苗做2档，若是一张做 AZ， 一张做 BNT， 所产生的免疫反应和保护力，比2档拢做 AZ 疫苗是更较好。新冠疫苗蓝莓做到底有较好无？是毋是有科学证据支持呢？台大公卫学院初次举行线顶的会议，公布西班牙最近医学期刊的研究报告，发现463个受试者做 AZ 疫苗加 BNT 疫苗4礼拜了后，比做2剂 AZ 疫苗保护力更较好。意思是讲，无论血清检查、IgG 免疫反应，还是中和抗体浓度，拢比同一个品牌疫苗较好。不过，也有蓝莓做了后12礼拜，结果还未公布的。若做数据显示也是正确的。未来疫苗蓝莓组普及率会提高。另外，最近国内开始大量挃注莫德纳疫苗，对新冠疫情4大变种病毒的保护力也做出相关的研究。莫德纳疫苗对于阿法跟 Delta 都可以达到有效的保护的这个效力，综合的能力下降的倍数不多，分别是 1.2 跟 2.1 倍。Beta 跟 Gamma 这2个病毒，它下降的这个程度就非常的剧烈，下降6到8倍。那 Gamma 就则是下降了3.2倍。那这是一个未来变种病毒是不是能用疫苗控制的一个隐忧。连续3天新冠本土确诊数创下新高，7月12了后，是不是会当小可解封呢？台大公卫学院也提出科学解封的理由，强调目前数据资料显示符合解封的条件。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华航货运站真有员工来确诊咯，指挥中心伫今表示讲，有1名员工来染病，而厝内面3个人也去互围着，目前是找无感染源。另外，又针对着900多人来做疫情调查，这2天也甲这900多人叫来做体检。另外，指挥中心的指挥官陈时中也有讲到，一个确诊的员工，伊本身的工课业务未接触到送入来到咱台湾的疫苗。华航客运站团次员工确诊，消息传开，引发议论。报关航员工认为应该扩大采检，指出这情况可能比别人也较危险。客户是专性来走透透，烦恼疫情的因素来摊开。司机还不见得是说物流公司，因为我们所在的包括有私家经营，他自己叫货运行来载的，还不能单一是只有华航、华厨人，这个我们承揽跟报关也有上千人在这边作业，所以我一定呢要求他们还有我们卫务部啊，要做到彻底。该员工的办公室位在华航的昌都2楼，即阵华都大楼维持正常办公。根据统计，华都大约有200-300名员工，报关业者有700-800人，一天的人流会达到2000人。台北市报关工会补办，即阵无收到检查通知，也无被做车注射疫苗，真侪人处在围着风险。疫情指挥中心证实，华航客运站有1个员工去围着，厝内底有6个人出现互相相位感染，总计4个人去围着，传染源不明。要裁减大概是同楼层的所有的工作者，那就会列在他们的裁减的范围之内。这个员工因为业务的关系，甲华都无直接的关联，不过工作内容除了伫办公室也出入仓库，是毋是接触疫苗的运送任务？但是中贺林表示，这个员工是地群，并无负责疫苗的业务。即阵已经完成相关的疫情调查，正在列出接触者，初7、初8也大规模采检，大约900人。他们1层楼没有几百人那么多。所以说那个应该是普筛，应该是整栋货运大楼去普筛吧。另外，团次华航确诊员工的厝内底人是长营员工，长营表示相关情况也是按伊疫情指挥中心公布的为主。这个确诊的员工对5月中就开始伫厝办公，无违和公司其他员工的问题。记者综合报道。
新北市今仔日增加7例本土病例，其中有4例是家庭感染。这个查甫民众呢是伫咧华航上班，点病了后，佫登到厝里喂互伊厝内面的人。也因为即口在活动范围拢真单纯，有去过所在也拢已经进行大消毒啊。另外，第三丁堡的汤社广场进前有员工确诊，想袂到这内面竟然有本地阳性、阴性，落尾佫出现阳性个案，今夜要进行第2届大太劫。新北市初次增加本土确诊案例14人，其中4人来自同一个家庭。头先发病是伫华航上班的先生，先传染给太太，甩去爸母也确诊。发病以后传给他的太太，再传给他的父母亲，所以一家有4个染疫。他的足迹相对的单纯，他大部分的整个活动都是在他的职场周遭，所以他职场是在桃园。一家3代6个人，只有2个囡仔采检是阴性。新北市府公布境内相关行踪。太太6月30日下晡4点捌去101文具行，7月24下晡去家乐福。爸爸是伫7月22早起9点捌去全联采买，7、4、7、52天的早起去三峡民生市场。抑阁有捌发生群聚的三重埔汤社广场第2摆请人体检，结果一例阴转阳。7、7启动大规模清消，甲专员体检。他的 CT 值很高，大概是38，等于快接近已经呈阴性，传播力很低。但是我们仍然要慎重，又再度启动筛检，所以我们预计今天准备要筛1000人，明天要持阴性证明报告，才能够进入上班。因为北仑甲环南市场群聚事件，侯友宜对新北市拍卖市场的讲态更较谨慎。新北果菜市场7月24做第3摆体检，4693人全部拢是阴性，也规定为7日开始，要有阴性证明或者是做疫苗证明才能入场。家禽合作社7月21第2摆体检，624人拢是阴性，7月会阁启动第3摆PCR检测。伊强调，新北市的态度就是一直体检，确保重要民生物资领域有一个清气的空间。记者综合报道。新北市看线，咱来看到桃园。桃园伫今仔日一下就增加11例本土病例，这内面有国军病院的案例，一寡隔离者也有北农案例接触者，大部分都已经有事先隔离啊。另外，华航货运站有员工来确诊，除了大规模进行体检以外，市长郑文灿也希望讲，桃园机场的货运站人员甲地勤人员全部拢爱做疫苗，才袂造成防疫的空白。桃园初6才宣布无人确诊，结果过一天，初7就新增加11例，敢若属相北。桃园市长郑文灿表示，确实带一个，不过这个案例差不多拢已经扣例隔离，有8例是伫隔离期满采检确诊，其中5例是国军桃园总病院群聚感染案扣例的人，一例是北农确诊者家属，另外新增加2例是甲台北就医有关系。居家隔离期满的8例里面，其中有5例是跟军医院804有关哈，这个是陪病家属。那他们居家隔离14天之后期满采检，那确诊哦，所以这个不会有其他的接触者哈。国军桃园总病院执行清零计划，测试是不是有可能恢复正常营运？桃园市政府表示，会国家指挥中心讨论了后决定。郑文灿进前则表示，机场货运团队的疫苗注射率差不多2成外，也无够。初7就传出华航货运站有员工确诊，即摆医护又为着无要互国门有漏碰，希望桃园机场内底4大货运站的员工也甲地勤人员疫苗覆盖率会当达到100%。哦，希望这个4大货运站。好，包括未来的这个桃勤跟长荣地勤，哦，这个也是属于直接接触的部分，都应该覆盖率要到100%。郑文灿讲，华航员工确诊案件是伫初6暗时左右，新北市长侯友宜打电话甲讲，确诊个案住伫新北，工作地是伫桃园的花图，两边协调协调，会进一步建立安全网，赶紧找出潜在感染源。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的北农甲环南市场发生群聚感染事件，今早起市长郭文德去到指挥所，和指挥官王必胜做伙开会。环南市场伫初8会进行第2届的 PCR 采检，北农伫初9也会搁做1届 PCR 采检。不过王必胜表示，一直做 PCR 无法度解决问题，也是爱甲个案找到出来。另外，郭文德是搁在化工全台湾有500个非法移工，伫网加着几60千个啊，一寡非法移工恐惊会变做是防疫的空拍。
北农甲昆兰市场爆发群组感染，中央甲地方设联合前线指挥所防堵疫情。17早起，台北市长郭文珽副市长黄珊珊去万代指挥所甲指挥官王必胜共同开会，讨论北农甲昆兰市场防疫工作。昆兰市场初五复市了后，会伫初8第2摆大规模批下体检，北农也要伫初9批下体检。7月8号开始，环南市场的大规模3300人的筛检。那北农的部分也会针对蔬菜区的摊位的摊商们、承销人们，他们做就是部分的人数的筛检，这大概1400人。初10开始，进出北农甲昆兰市场要有初8以后的批下阴性证明才入场。指挥官王必胜指出，制作批下未清零，伊伫处理个案前等候，甚至达到清零。如果一直做 PCR 没有做事，它也不会清零，做一些对市场的一些管理的措施，然后再一次检验，看看它效果好不好。那如果效果又收敛了，我们就再针对那个其他的，我们再做处理。这样1次、2次、3次，这样子我们就有机会能够达到这个所谓的这个和缓下来，或者是说甚至清零的效果。我们在7月1号以前打那些疫苗要到它确定会发挥效果，应该在7月15号以后了。那所以在这段时间里我们还是定期去做 PCR， 把那些可能的感染者再捞出来，也防止他们再去感染其他人了所以这本来就是不管它叫口袋战术了。针对移工问题，郭文珽表示，台湾目前有超过5万个非法移工，网价应该有几千个，这是国安甲防疫的空棒，要求中央严肃面对。市府公布2例确诊者活动的行踪，其中一个是高铁警员15169例，6月29到7月7日拢伫台北车站上班，请大家提高警觉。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有开放7间病院免费做 PCR 采检，今仔日是头一天有体检2400多人，要找出6个确诊者。另外，联合病院中校院区有2个员工来确诊，目前有追踪90个接触者，也等下进行调查。挂喙安甲服务行单 PCR 体检，台北市开放7间病院免费体检 PCR 第一天，有旅游史、接触史甲无症状的民众，拢上网络注文来体检。那现在是做 PCR 的话，会因为它比较准啦，因为那个快筛的话比较容易可能有遇到那种伪阳性的问题，那做 PCR 会比较没有问题，所以来做这个。因为我有个同事前2天昨天确诊嘛，那我们办公室想说，就是同一个办公区的部分同事全部来做 PCR， 对，确认一下是安全的。台北市开放联合病院、和平中心仁爱阳明甲中校院区以及干道病院甲万丰病院免费体检 PCR。市府统计规工内有2417人体检，找出6个阳性确诊者。台北市长郭文珽表示，每当注文1礼拜了后，按过用注文登记或者是过工，名额会依照实际进行调整，也请大家合理使用。台北市联谊中校院区每礼拜拢会对高风险单位固定体检，初5发现有2个确诊，已经考虑90名接触者做疫调。本院区定期针对高风险单位同仁采检，于7月5日发现急诊2位同仁无症状确诊，以匡列接触者进行采检，并完成急诊环境清消。确诊的2个人拢是无症状，一人是急诊室配挂真悬，一人是病房助理，其中一人已经做过第1剂疫苗，另外一人无做。院方已经将2个人隔离治疗，同时做急诊环境清消。记者综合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台东对6月开始就是注 AZ 疫苗，到目前为止已经有4个死亡案例了。伫屏东这2天啊，也出现2个因为注莫德纳疫苗了后所来死亡个案。这款案例敢是因为注疫苗来引起的，恐惊是国的调查。根据着指挥中心的统计，全台湾注疫苗了后所死亡的案例，佫再增加13个人。台湾县6月开始，2批注 AZ 疫苗原本敢若出现一个中辈伫注疫苗了后死亡，不过台东县卫生局初次证实，原来注 AZ 疫苗了后死亡的人数已经是4个人。施打 AZ 疫苗是到现在有发生这个严重不良这个案例的通报案件有8例，其中死亡案例是10例。伫屏东市小连续2天出现民众注莫德纳疫苗了后死亡的案例，其中一个72岁男性无慢性病史，捌因为打结石做手术，
伫测3组疫苗了后，迄暗时到38度半，食药了后才退烧。毋过测试透早伊坐伫床边，呼吸真喘，送到病院也是不治死亡。另外一个60岁家己大个男性有轻度失灵，糖尿病史，顶个月做肝癌的手术，测2组疫苗了后，身体无啥物无舒适，一直到初6中昼，送餐员发现伊无食前1天的暗顿，大个所在也无人回应，通知家属了后，才发现伊已经无喘气心跳，死亡的原因也有待进一步的调查。根据疫情指挥中心统计，全台湾疫苗最新死亡不良事件通报新增加12例，也有一个是性命危险变死亡。那这13位都接种 A 粒疫苗，75岁以上占9例，那有3例住机构，4例是洗肾，另外7例有慢性病史。指挥中心讲，敢若初61天就已经有96720人注射，其中 AZ 占7447人，莫德纳有89273人，全台湾累计注射的人数也突破274万多人，覆盖率来到11.45%。政府目前上界重要任务之一，就是扩大疫苗覆盖率。记者综合报道。7月12过后，敢有法度解除3级警戒令？各地头拢开始发声，希望会当小看放令。不过，也有旅游业者烦恼讲，若准放令，大家拢走出门，颠倒互疫情更加害。伫屏东，就业者希望旅客来休店，若准有3天内的快筛阴性证明，或者是注疫苗证明，才会当来住。头家也会祝福人去。规栋民宿拢无人，敢若几只鹅伫散步。3级警戒影响屏东恒春的观光产业真大。即阵本土病例数持续降低，各地望小可解封。毋过，这对于旅宿业者来讲，心情有那真两难。很期待解封，但是也很害怕疫情会扩散。那所以说呢，就是请大家呢，还是先就是做好自身的准备。民宿业者是烦恼解封了后，规定人来佚佗，要求旅客爱提供3天内快筛阴性证明，也是提出疫苗注射的黄卡，才当入来住。原来提供带媒拍折，饭店业者是讲，因为房间数较济，这个因素较偏比较办理，不过一旦改良做法，当地居民认同业者的营运方式。打过疫苗出来玩，我们给你优惠。这个措施等应对的一些鼓励，这都可以业者来做这方面的一个推广。年轻人都关了1个多月了，可能有一些按耐不住。如果说他们没有注重的话，有可能会带着病毒跑。屏东县政府对业者的做法表示尊重，不过安提醒，不管是不是有解封，业者甲旅客拢要遵守目前的防疫规定。目前的一个疫情也稍微舒缓，不过来讲的话，我们仍然要做好相关的一个警戒那避免所谓的疫情扩散。台湾头到尾一天行到解封了后，无法度掌握民众去倒位，旅宿业者也呼吁政府，若果真正要解封，希望伫疫苗有够的情况下，互第一线接触旅客的旅宿工作者会当做疫苗，互观光业加淡薄保障。记者综合报道。台东已经是连续26天拢无本土病例啊，因为县政府也宣布讲，新运公园和活水湖会当重新开放，今早起着民众去遐游水。不过当地民众有原认为讲，疫情还未解除，暂时莫来较好。封起来得变2个月，台东活水湖甲森林公园，台东县政府考虑到县内已经26天零确诊，初7宣布开放予民众运动，不过也是爱按疫情管制措施，袂当群聚的规范。若去公园活动，喙暗要是爱挂好好势，来遮行大运动的民众是感觉真欢喜。这个简直是天赐的，很开心，很多有啦，也有很多人都来运动啊。不过，民众也是希望外县市的游客会当暂时忍耐一下，先莫来佚佗，因若绿岛、兰屿真受欢迎的景点，当地已经得变2个月无观光的收入。即马台东县有小可解封的气氛，不过因也是再三咧考虑。根据县府的统计，兰屿的居民注疫苗的比率目前是11.2%，绿岛是17.9%，也无算济。所以离岛的居民希望疫情的境界若是降级，恢复交通，政府都要有相对应的措施来保障离岛居民的健康。澎湖、金门、马祖预计要这个普打疫苗为什么没有把我们绿岛、兰屿跟小琉球也考虑进去台东县政府表示，开放部分的公共场所无代表解封，民众要是爱按防疫规定来出入。若要去离岛的民众，县府已经伫机场设快筛站，离岛的卫生所嘛有快筛服务，拢会当来闭关。不过会对中央公布的措施来调整。便若开放国内旅游，县府嘛会规划因应的管制措施。记者综合报道。
伫咧看国际消息进前，甲观众朋友插播一个上新的消息。咱台湾的友邦海地，因的总统摩伊士伫当地时间初7的半暝啊，伫伊私人住邸当中遭受刺客来甲伊刺杀身亡。海地政府发出声明表示，总统夫人也伫咧这案件当中来受伤。根据到这个事情的了解，伫咧半暝啊1点左右，一阵身份不明的武装分子撞入去摩伊士的私人住邸内面。这个歹徒内面，其中有一部分是使用西班牙语。海地政府谴责这款暴力的行为，也呼吁各界要保持冷静，强调因的警方和国家的武装部队已经有克制局势啊。讲到这个使人头痛的德尔塔变种病毒，也予印尼受尽凌迟，因为确诊病例甲死亡人数是一直的增加。为着希望民众赶紧去做疫苗，着警察假做是鬼，甲民众吓惊，甲因宣导，也有消防车甲违规民众抓水。伫乌暗暗的大路，几来人规身躯包着白布，面上画的妆也真恐怖。这毋是鬼厝，也毋是伫咧举办万圣节的宴会，而是印尼东了外省马龙市的警察，为了宣导民众遵守防疫规范，顽规来引起注意，也呼吁民众紧去注射疫苗，强调疫苗安全，而且符合伊斯兰的法律。Malam ini melaksanakan kegiatan edukasi terkait protokol kesehatan COVID-19, yang mana hal ini kita sampaikan kepada masyarakat. Ini adalah bentuk gambaran akibat kurangnya kita disiplin terkait prokes kesehatan COVID-19. 另外一边，中了外省的三宝龙执法人员出动消防车，对着无遵守防疫规范的民众来洒水。餐厅、乌托邦流动的大头拢雨水一直灌，大家赶紧走。会采取这么极端的做法，毋是无原因的。印尼遭受德尔塔变异病毒入侵，确诊加死亡人数一直升悬，册内新增加31000多例确诊，728人过身，拢创下新冠的纪录。册内暗时，政府赶紧调度200外的散素桶，送到首都雅加达各医疗院所去救命。当局表示，到初二全国病院的占床率是75%，不过在人口上侪了外岛，某一寡病院的占床率却是超过90%。另外，在一座房园内底做观察的工人真无闲，甲结帮所做的长鸭仔订好，并且甲伊油擦。业者表示，最近这波疫情造成死亡的人数一直升悬，确实也带动对观察的需求量。Iya. Pertama kita paling itu aja 10 sehari udah. Kalau sekarang ini bisa mencapai 30-an. Banyak orderan. Jadi kerjaan nambah ya? Kerjaan nambah, Pak. 路透社报道，疫情的重灾区了外岛加巴厘岛已经加强限制行动的规范，其他20省也在册内实施新的防疫做法。公视新闻林浩如编译。有一个英国的大头家，号做布兰森，伊也是威登银河创办人。近期宣布讲，伫咧7月11日要坐家己公司所开发的太空船上太空，而且聘另外一位大头家贝佐斯，搁较早上太空，背书因是好家人之间伫咧比较共款。由英国亿万好业人布兰森所创立的维珍银河，伫顶个月得到美国航空管理局的批准，稳准运送乘客去太空，创造太空旅行的里程。即马创办人布兰森宣布，要伫7月11日坐家己的太空船去太空。I've been looking forward to it for 17 years. I only was allowed myself to get excited about 2 or 3 days ago when guy in charge of engineering rang me up and said every box has been ticked. 另外，乘客名单中上私人主义也有维珍银河公司负责公共事务的班德拉，伊将成为第2位上太空的印度的女太空人。Right now, I'm not nervous. I'm just really excited and ready. 布兰森的上太空计划，互外界解说讲，是要伫这场好业人的太空竞赛当中得头名，因为伊比亚马逊创办人贝佐斯原定的订太空日早9天。不过布兰森是好人，甚至好意邀请贝佐斯来见证家己成功。And that is sold $28 million to number 107. 以2800万美金，差不多7.8亿台票的计价，买一座10分钟的太空旅程。新皮马祖会伫7月20日，也就是阿波罗11号登月52周年即天，为德州的西部太空站，甲贝佐斯也甲小弟马克做伙前往太空。另外，乘客名单中也有伊。
即马82岁的冯克，捌伫1960年接受过太空人培训第一批女性，毋过最后是性别问题无法度去入太空。无想到60年后，得到贝佐斯的邀请，成为目前上济岁的太空人。哈哈，给到你位。公司新闻王碧文编译。人讲水火无情，高雄小港有一间物流仓库，今仔早起10点外发生火灾，毋但一声一直庆祝乌烟来，甚至有爆炸声音，也因为早起伫咧透南风，甲一寡乌烟吹向凤山、沼情、林埔、燕巢、田寮、田寮一寡所在。这场火灾火势烧甲真猛，根据业者会表示，讲这个铁工当咧拍电锯，火星喷到边仔的镁合金，唰一声就导火起来。消防局出动19台车去拍火。一直到下晡2点多才甲火拍散。消防局这个环保局也表示讲，即寡金属无照规定来保存，而且佫造成火灾甲空气污染，会依照空污法甲罚钱，大约是罚180万。台属伫高雄的林园厂行半暝啊，2点多也发生爆炸。这个爆炸声音是真大声，甲附近的居民拢伫咧半暝啊，甲伊吵精神。好佳在是无人受伤，而且伫半暝啊3点多左右就甲火拍花咯。环保局也当咧调查导火原因。民众伫咧厝内听到爆炸声音，赶紧骑车出来看卖。测试半暝2点外，台属高雄林园厂的成品组传出爆炸声音，而且大火烧。消防人员赶去现场全力的灌救，火势大约伫咧3点半时阵拍火，加在无人伤亡。不过因为火警造成空气污染，环保局的依法甲台属罚45万。燃烧的异味散布于大气，那若事故调查结果是属于该厂管理不当，产生自燃而散布异味污染物于大气的话，那环保局将会依《空气污染防治法》第32条予以告发。环保局赶紧派人去现场监测空气品质，微型的监测器无发现讲有无正常的所在。这是台属今年第一遍违反空污法的事故，但是却是伫咧3档内第5遍去互罚钱。附近的业者是感觉讲，台北市咧发生事故实在真无奈。我困伫遮，我听砰一下咧，爆炸几只间毛，甲一间拢爆甲几解啊啦。我有听爆一声先起啊吼，迄网队的这个拍迄种拍火的个啥，就啥嗡就来啊。台属甲当地居民会室咧，表示讲当地调查事故的原因。立法声明表示讲，公司的 PP 材料也有库存，所以这边的事故袂对营运造成影响。但是实际上损失的情形也阁要继续评估。记者综报道。中华交友大楼发生火灾，造成1名消防人员殉职。消防员权益促进会伫这几天推动网络联署，要求内政部消防署就要开放予消防人员组成工会。因也讲，这10档以来已经有42名消防人员伫救灾过程当中不幸来死亡，要求政府莫当着意外才要来讲解决。彰化市交友大楼大火，4人死亡当中，包括一位拍火的消防员。最近受难者家属除了成立自救会，嘛诉求消防员应当爱成立工会，消防人员的工作权益又搁铺上台面。如果缺乏工会赋予我们完整的劳动3权的状况底下，我没有办法事前能跟我的雇主去协商，我认为在工作场域上发生的问题，甚至我无法获得工会在整个争取过程当中的法律的保障。消防人员促进会最近伫网络发起推动成立工会联署，目前有24000多人来参与，包括过去因为工会中死亡同龄的家属。因批评过去消防员若对工会有意见，就要无予人死头路，也是处罚的风险。过劳超时工作一直拢是问题，政府应该要听入去。长期人力缺口的状况下，除了救灾救护的量能不足，救灾的人力无法有效的轮替，使这些消防员的劳动权益跟生命安全也缺乏了保障。中华关议员指出，去年底内政部统计，伫中华的消防员的人数甲人口的比例，一个消防员爱服务700个乡亲，工课量大。全国教师工会总联合会嘛声援，要求政府开放消防员组织工会。有会立委嘛表示，会伫立法院后一个会期来提案修工会法。内政部消防署是回应，目前工会法公务人员也无法完，会阁配合主管机关修正法规。记者郑雅文调随采访报道。
主计总处有公布6月消费者物价指数，甲去年同时间来比是起1.89%，起的部分也无前2个月遐济。主计总处也讲暂时无通货膨胀现象。不过6月菜色果子、鱼肉拢有起价，是起11.49%，是26个月以来上界悬的纪录。受疫情影响，国内真济经济活动拢停落来，不过整体物价却是起价，尤其是食面，最近菜价称悬，已经反映在便当的价小顶悬。吃饭也比较贵啊，130吧，140吧。什么拢起，不止民众吃袂消，便当小食店业者也花艰苦，因为种费成本变悬，各以蔬菜类起上济。便当店头家提出大买菜色，5月买时阵才几百块，7月价小已经起得1倍。200，那个疫情还没爆发之前是600-700，然后昨天买的时候是1000多。高丽菜最近就很厉害，500、600就挑上去讲了这样子。看看7月12号，看看还要怎么样子这样子的。10块吧，10块到15块嘛。主计总处公布6月消费者物价指数 CPI 比去年同月起1.89%，七大类当中，交通通信起7.62%，主要是机票起超过30%，邮料费起至7.78%，另外食物类整体起2.18%，菜色起8.78%，水果6.58%，肉类是3.65%，两类6月起上济11.49%。近期 CPI 涨幅较大。的确是因为去年低基数的关系，国内整体的物价尚无通货膨胀的现象。因为鸡蛋、猪肉以及鸡肉呢，大多是受到饲料价格上涨，以及民众因为疫情自己在家里烹煮，所以需求增加等因素。主计总处表示，菜色起价主要是连续大雨影响，因为油价已经连续8礼拜起价，卡数继续起恐惊带动物价。行政表示会由政府甲中油公司吸收部分起的幅度。另外，民生用电7月热天电费钱是毋是要起价？行政已经请经济部做整体评估，看疫情后续发展，倾向由台电家己吸收电费钱，减轻财务负担。记者综合报道。本台是规定4月31天有保劳保，做线工的民众才会当来申请纾困补助，却引起民众反弹。劳动部今年放年限制，只要4月其中1天有保劳保，就会当去申请。位在树林夜市啊，迄个店原本因为疫情暂停营业，也毋过7月末决定生意也是爱做，也阁无共的是对柜台到天棚拢看到一层透明的塑胶膜来防疫。迄个改做看见的饭甲青的肉片炸出去食为主，营收敢若剩1成2亿，无法度只甲临时的市调留下正式的人员。我们原本这边的工读生呢，因为学校也停课的关系，他们都已经回家了，是附近的民传大学、文化大学的学生，打工赚钱，付房租或是付学费等等的。对，如果没有办法打工的话，对他们影响也蛮大的。真侪餐饮店甲服装店拢退出树林夜市啊，也连带影响到伫这店内工作人。尽管劳动部推出1万块纾困的补助，也毋过袂少大学生做临时工作人讲根本无法度符合资格，因为原来规定4月30有6补劳工才会使申请。毋过袂少头家采取按排班的日子投保，也就是4月30无放排班就袂被6补。所以讲劳动部放宽这个规定，即便4月份任何一天有参加就业的保险，而这工作人就有资格来申请。放宽，只要这个4月份其中有任何一天有参加就保记录就可以了，其他资格条件没有改变，包括月薪资23100元以下，以及原来有的这个排除条件仍然不变。做临时工作1万块的纾困补助，受到帮助人数原本41万人，放宽了后有结果再增加6万4000多人。不过这条件也是头家爱守法，有替劳工投这就业的保险。这摆纾困也予部分的劳工发现，原来头家为了这性支出，从来无甲因投保，互得家己依然无法符合资格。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的幼儿园和安亲班的老师今仔开始做疫苗啊。教育局表示讲，伫咧休热结束之前，已经会当全部拢做掉。伫高雄要提早甲9000多的幼儿园、甲课后照顾中心的职员做疫苗。手五比起来注预防射，初7日早起台北市恒安国小礼堂开始来注射，这拢是幼儿园甲课后照顾中心的在业正职员工。就是感觉在8月以前，觉得还蛮快，这样大家都比较安心，就可以去上课。会有家长觉得不放心吗？说小朋友那有人
但是一定会，因为台北疫情又这么严重。那打完疫苗之后，你们是不是心里也会放心？会稍微放心一点，但是其实防疫还是要做好。我们半小时不到哦，我们就已经施打了大概第1个小时的80% 左右的一个施打的人员哦。疫苗处甲真顺时，台北市教育局办批要伫13、14刷咧来完成头一波的注预防社专案，了后会甲幼儿园安心班的兼职人员，甲列入去第2波的对象。教育部嘛考虑到讲，大多数的私立幼儿园其实是无hiệu熱。全國公私立幼兒園的教職人員，攏總有73000多人，課後的照顧人員嘛有3000多人。從7月開始，中央會配上莫德納疫苗予各縣市，提供予全國的幼教人員來做預防射。記者綜合報道。伫咧台大病院有醫護人員邀請留職停薪結束，想要先來做疫苗，才登去做工課。所發現講，因為這個登記暫時取消，無法度做到第一類人員疫苗。病院工會也批評講，進前中央政府有講，這醫護人員登來做是進前攏愛做疫苗，毋過地方政府無一定會照辦。台大病院有醫護人員前2陣啊請約留職停薪假，即陣按算先做疫苗，要登去做工課啊。毋過煞因為留職停薪期間，這個登記是暫時取消的。台北市衛生局講，安尼是無法度做。台北市衛生局的回函是說，不屬於一類的這個試用疫苗的人員。我們那一位同仁最後是好不容易在新北找到某一家醫院願意幫他施打疫苗，只是那個時間點其實離他返回崗位也不到2個禮拜，就是我們預期會發揮疫苗效果的最短的時間。工會表示，雖望中央是有要予這醫護人員會使佇轉來做工課進前先做到疫苗，但是地方政府的政策是無一定對得到。是說中央的立場應該是這樣子沒有錯，但是可能中央跟地方的聯繫是有問題，或是對於現行的法規上面的實務的執行有一些不了解，所以導致說中間有這樣子的代溝的問題。也就是說，大家都會覺得要返回來當然可以打，但實際上要返回崗位想要施打的人員就是沒有管道可以使用。記者佇這個進前是還未得到台北市政府的回應。工會表示，目前提供第一類醫師人員的疫苗是未講介欠，希望主管機關就要提供會當春秋的疫苗政策。記者郭碧君、鄭派文台北報道。伫咧前2天有一位染病才拄解除隔離的懷胎婦人人，卻向疼北長，救護車未赴甲伊送到病院，伊翁婿就伫咧救護車頂頭替囡仔接生啊。去到病院檢查，這囡仔真健康，做3屆 PCR 攏是陰性的。一名女性落車通知急診的醫護人員，這車頂有一名捌確診，不過已經解除隔離的有心的媽媽。這嬰仔已經出事，無到2分鐘的時間，這病床已經塞到車的邊啊！這醫護人員趕緊來了解這名媽媽的狀況，需要在家屬的協助之下，讓這名媽媽啊個嬰仔是倒去咧床面頂，送入去病院來照護。這對捌佇個5月中確診的爸爸甲媽媽，7月2號解除隔離，7月4號這媽媽就想要生產咯，2人 PCR 陰性。這名出事的時陣，3公斤外的嬰仔嘛做了3屆 PCR 嘛攏是陰性。因為 PCR 還沒出來，我們會在防區等待報告，但是我們醫療是沒有中斷的，驗起來目前都是陰性。不過，迄一天傷緊急咯，這名媽媽感覺可能要生的時陣，佇到病院進前半點鐘，就甲病院來聯絡，為處理到病院的車頂差不多是15分鐘。不過佇車頂啊，這嬰仔都想要出事咯。有點腦袋有點一般裡面空白了，就是會變成說有點緊張，因為畢竟在車上沒有任何的措施可以直接，就只有我在他旁邊。他說感覺像有寶寶快要出來了，就趕快幫他把寶寶先接着。不過進前因為確診隔離的時陣啊，這名媽媽嘛真煩惱講啊，囡仔會健康，啊，閣有講會佇隔離的時陣來出事。查資料或是問醫生都是有可能會影響到寶寶的，所以其實還是會有一點擔心。那檢疫所能提供的醫療幫助一定是有限的，對，所以其實說你要在那裡面很安心的待產，其實也沒有辦法。好在在生產過程一切平安，這對爸爸媽媽甲囡仔嘛攏真健康，會當開始因新的家庭生活。記者張志陽、林志堅、吳家寶、新北報道。
伫咧台中有一阵30桶货少年家仔，因家己开钱买消毒设备，组成消毒义勇军。每礼拜开2天至3天的时间，甲因的社区消毒甲清气。穿着会反光的甲，排着漂白水，沿路伫喷消毒剂。不过，这少年人毋是环保局的人，因只是台中南屯热心的民众。它那个农用的那个喷雾机、消毒机，它其实是缺货的，所以其实我们也跑了蛮多地方，然后再像那个漂白水的稀释的比例，我们也都要去找专门的人来研究，说这块要怎么使用。这少年人差不多拢30桶货，工作较用来时间无伫厝内底，拢是家己出钱来买这消毒设备，组成消毒义勇军。每礼拜用2、3天的时间，义务体在地做清洁消毒工作。每一届至少爱4点钟，一个月的行遍南屯区各社区大楼，常常着山爱靠山，里长拢感觉真感动。这群少年人吼，派着因家己的家私物，来每一个社区来做防范消毒吼，我感觉。对大楼这的住户吼，非常的安心啦，比较安心啦。我们会一直持续的走到我们整个全台湾都到嘉陵为止，到整个解封为止，我们会努力的把它走完。所以有走过的里，我们会再去过一次。最主要的原因就是我们要针对这25个里，一直不停的去做循环。这青年表示，因所到所在拢感受到民众热情，更加坚定家己的乡土、家己顾的决心，也相信疫情一定会转好。老官所行过脚掠，会是一世人难忘的回忆。记者综合报道。进前伫台南有一位民众违反居家检规定，去互政府罚60万，落尾执行署甲伊冻结伊的口座汽车不动产。昨这位民众伊是正甘愿来罚这罚款。看到民众甲水淹救到下海下骹，警察是马上要求甲水淹挂好。台北市强化防疫工作，这万家分局的警察是加强处理，无照规定来挂好水淹的民众。伫路边就看到几啊名民众伫顶仔骹来抬杠，警察嘛发现内底有人无挂水淹。加强巡查本辖西昌街艋舺公园周边，发现多位民众未戴口罩，全案因违反传染病防治法，裁罚新台币3000至15000元。除了挂水淹，另外一个防疫的关键，就是要遵守居家检疫的规定。在台南有一名44岁姓郑的查甫人，今年4月27号是为澳门登来到台湾了后，是无来遵守相关的规定来离开伊厝里。在台南市卫生局查到，是依法来开发新台票60万块。不过伊过去也是无要拿这个钱，所以移送强制执行，查封伊的厝、有车、有伊的银行口座等等的资产。画面上这名穿着黑衫的姓郑的查甫人。则伫7月6号下晡，摕到60万块的现金到行政执行署台南分署来拿钱。居家隔离跟居家检疫期间呢，趴走，这些违规裁罚案件呢，优先并强力执行。行政执行署表示，防疫期间也是违反着居家检疫、违规营业，也是讲无挂水淹等等违反防疫规定的案件，会来优先执行。为去年疫情发生到今年7月6号为止，实际执行的案件差不多是635件，这金额差不多是1.239万，已经有420件来到钱了，这金额差不多是超过3491万。记者张志雄、林志坚、文庆云台北、台南报道。桥头地检署今年3月有查到一只蒙古籍的游船伫咧走私毒品，涉嫌案件有12名的船员全部拢收押。检方伫今仔日公开拍卖扣押的这个游船，落尾是以77万拍卖出去。这只船啊，拍卖进前伫新达港边啊开放参观。桥头地检署头一摆伫户外拍卖，有兴趣的业者拢是挂现金来参加。拍卖起标的价小原底是95万，想袂到现场无人划价。这块店卖到了250万，上万顶，啊！你去开销。所有的费用，看到现场业者无兴趣，检方规期落价到75万起标，最后是77万，差不多一台轿车的价小升高。无介满意啦，考啊悬分啦，爱当50多好啦，较有钱赚啦。这只蒙古籍游船324吨重，长47米，
1985年起做，真侪所在其实已经生鲜旧伤，毋过阁会当使用。这只船啊是今年3月伫高雄外海载毒品互检方查扣，目前案件当咧调查，摕到被告的同意，检方就赶要拍卖。我们为什么在侦查中就急着要卖？是因为像邮轮啊，这种东西涉及到它停越久，它的价值就会减低的越快。好，那再加上还有停泊费的问题，所以我们不希望说等到案件确定才来执行。因为疫情期间，检方特别安排伫港边拍卖，嘛要求业者爱掼现金来，点收了后直接点交，拍卖程序100完成。记者陈嘉文、罗伟做高雄报道。伫咧南部的私立动物园顽皮世界，前一阵啊，才去互逼出讲，因饲基里鹿的环境无讲介好，伫10年来就饲死去，死了4只，年底要搁再进口18只入来，正是动保团体出面来阻挡。前一阵仔传出顽皮世界的麒麟鹿皮皮去互吹死，加上园区10天内发生4只麒麟鹿过身，互外界质疑养饲的环境有欠缺。也若即阵园区打算伫咧年底要对史瓦蒂尼进18只特别绝种的盲文麒麟鹿入来。动保团体表示，贸易对象和红色的关系真好，将阿帕拉法也有 CITES 国际贸易公约管理的权力，根本是球员兼裁判。纵使你是非会员国的这个交易，你还是要请对方提出无危害跟合法来源证明。And I would urge you to verify the documents, the information, everything that's been received before going ahead with this transaction. 动保团体表示，顽皮世界要引进的是肯亚、索马利亚甲伊索比亚的原生种盲文麒麟鹿。不过，这个国家这几年拢无输出去史瓦蒂尼的记录，若无相关的文件证明，恐惊会牵涉非法交易。那顽皮世界本次申请输入的众审的文件皆符合规定哈，林务局依史瓦蒂尼 CITES 管理机关所提供的文件哈，本引进的动物皆为农场饲养的繁殖个体哈。因此，评估此案不至于冲击长颈鹿的野生族群，亦无影响台湾的生态环境，所以我们在签审平台同意他的输入申请。林务局表示，顽皮世界送审的文件拢有下规定，也承诺1礼拜后针对动保团体集集会做出具体说明。记者민진林學凱台北報道。明仔天氣是好也是歹，做回來看預報您就知。北部地區對26度到36度，中部地區有對26度到34度，東部地區對26度到34度，東部地區對27度到34度。咱来看外島地區，對27度到34度。感謝各位觀眾朋友收看今日AM新聞，我是嘉豪，咱明仔同一時間再會。Thank you.